三重福利里长刘佩华连任四里长，以女性呢特有的细心为里民提供最贴心的服务，不管呢是代办健保卡或是发放敬老金，里长呢都不怕麻烦，尽量为里民多做一点。健保卡不见了，这位小姐不是直接跑去健保局，而是先去找里长，因为这也是三重福利里长刘佩华的服务项目之一。你等一下留资料给我，把你的电话给我，还有一张相片、身份证正本200块，我明天马上去健保局帮你办，他马上好，办好之后打电话给你，拿去你家给你。连任四届里长，总是笑脸迎人的刘佩华，总是为里民做到最贴心的服务。不管是代办健保卡，或是发放敬老金，他总是宁愿自己辛苦，也要为里民多做一点。第一次当选里长到现在14年了，我每一年都是拿到他们家里去给他，因为老人家既然是敬老，你就是要拿到家里去给他，不要再让他们哦急急忙忙的拿着身份证印章跑到里长办公室来哦，我要领重阳敬老金还要排队，那等一下健保卡那个身份证不见了哦，那我就过意不去了。刘佩华里长的用心，里民其实也都感受得到。一提到他，大家都是给予正面的肯定。咱这里长做也安怎？哦，里长这好诶，这顾这老人诶。安怎讲？啊，咱那像重阳节钱拢摕来阮家，拢无爱互阮出，唔敢互阮出去外口行，惊阮危险。啊，创啥拢互服务按卡电话甲阮关心，足好诶。哎，这敢那外女儿咧，足好诶，足好诶。有诶，别日诶要来过办，但伊嘛是照办，伊也无分讲啊，这里也甲这里安尼啦，安尼啦。啊，也算讲服务热心哦，所以一寡迄个历来，大家拢真听你安尼啦。服务态度亲切认真，刘佩华里长一路走来始终如一，以女性里长特有的细心，让福利里的里民都有好福利。记者方建凯的美惠三重采访报道。